道怎么可能啊？我不还是武洞里呢？哎呀，我看江芳从哪儿小耳本看出来，把窗帘拽下来，把衣服再盖大一点，再撕几条床单，把胸给裹合了。你江芳的话闹怎么醒啊？这几个妓女想替女学生们去做慰安妇，他们拽下窗帘改大校服，然后又脱掉旗袍，用白色的床单裹紧胸部。他们很清楚自己的结局会多么凄惨，因此临走前，他们纷纷把自己的心爱之物留给学生保管。为了看起来更像学生，他们还剪掉了自己引以为傲的卷发，用火钳拉直头发。我妈要是活着看到我这个样子，不晓得有多高兴呢。我妈说我们就要就缺个念书的人。你现在就是念书人，我也是，我都是几十岁了。感慨过后，秦淮女们打碎化妆镜，在众多碎片中挑选出最锋利的一块，然后用布条缠住尾端塞进怀里，把东西都装好，不要掉出来。放心，至少能在小日本一个眼珠子。1937年12月13日，南京城沦陷，曾经的六朝古都一夜之间化为废墟，整座城市都弥漫着战争的硝烟。面对日军的坦克大炮，国军被打得节节败退。就在他们准备撤出南京城的时候，却突然听到了日本人戏谑的笑声，紧接着迷雾中跑出一群女学生，而他们身后还跟着丧心病狂的日本兵。眼看日本兵即将追上女学生，李教官忍无可忍，下令手下开始进攻。凭借地理优势，他们很快就歼灭了这对日本兵。女学生们虽然得救了，但国军却因此暴露位置，被日军的坦克和大炮重重包围。无奈士兵们只能前赴后继，用自己的血肉之躯替身后的战友铺路，这才炸毁了日军的坦克。最终经过一番惨烈的混战后，这支国军部队只剩下李教官和一个身受重伤的男孩活了下来。与此同时，女学生们躲进了教堂，他们每个人的脸上都挂着战争的痕迹，谁也不知道接下来的路该怎么走。然而就在这时，一群衣着亮丽的女人闯进了教堂，她们是秦淮河畔有名的风尘女子。和女学生们不同，她们每个人脸上都干干净净的，根本就找不到战争的痕迹。紧接着，这群女人便抢占了教堂最安全的地角，仅仅一炷香的功夫，他们就把秦淮河的暧昧搬了过来，整个地窖都透露着一股胭脂俗粉的暖香。对此，负责给神父收尸的约翰喜闻乐见，当即便跟秦淮河的头牌玉墨打得火热。晚上，玉墨来到约翰房间，希望约翰能凭借美国人的身份带他们逃离南京。然而，约翰只是个喝酒赚死人钱的小混混，眼看希望破灭，玉墨只好转身离去。半夜，李教官背着奄奄一息的男孩闯进地窖，希望女人们帮忙处理伤口，没想到却惨遭嘲讽。女们在老鼠洞报名是应该的，当兵都在这块，算什么东西啊？是的，就是挨个闹钟。对此，李教官被怼得哑口无言。他其实早就做好了牺牲的准备，只是临死前，他希望这个男孩能有个安身之所。他是我们在路上收留的，就不生，也是个孩子。那你把他丢到怎么子啊？就是想让他最后能当成妈妈的地方。白花。说完，李教官转身离去，在冰冷的黑夜里默默地守护教堂。其实他本可以换上便装逃之夭夭的，但他舍不得兄弟们，更舍不得放弃兄弟们拿命换来的孩子。与此同时，教堂里的学生们和秦淮女发生了冲突，学生们认为秦淮女不干净，便堵在厕所门口不让他们进去。然而就在双方争执不下大打出手之时，突然一颗子弹穿透了玻璃，正中女孩的脖颈。紧接着日本兵们便冲进了教堂，见状秦淮女们连忙躲进地窖。然而就在学生们也准备钻进地窖的时候，却不幸被日本兵发现。快上楼！就这样，秦淮女们侥幸逃过一劫，而无处藏身的女学生只能四处逃窜。他们用桌椅板凳堵住大门，躲在角落里瑟瑟发抖，但很快大门就被日本兵撞开。无路可逃的学生们被日本兵肆意蹂躏，只能无助地哭喊惨叫。这让躲在衣柜里的约翰倍感煎熬，于是他假扮神，企图用教堂的旗帜吓退日本兵。然而日本兵根本就没有人道主义，直接砍断旗帜，继续对女学生施加暴行。见状，约翰连忙上前阻止，却被日本兵用枪托打倒在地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女孩在挣扎中从二楼坠落，看着她的鲜血是如何染红的地板。与此同时，守在附近的李教官终于赶了过来。就在女孩即将受辱之时，一颗颗子弹透过玻璃直击日本兵的心脏。长官见状连忙吹响口哨，召集部队围剿李教官。最终寡不敌众的李教官被手雷炸伤，无处可逃。临死前，他用自己的身体拉响手雷，
和日本兵同归于尽。因为伤亡惨重，日军大佐长谷急忙赶到教堂，他先是假惺惺地替日本兵向女学生和约翰道歉，并承诺会派士兵驻守教堂保护他们的安全，但前提是女孩们必须在两天后的日军庆祝会上演唱日本童谣家乡。对此约翰深表怀疑，却也无可奈何，只好委曲求全暂且答应。事后约翰和女孩们把遇难的女同学葬在了一起，希望他们黄泉路上相互作伴。回到教堂后，秦淮女看着衣衫褴褛的女孩们十分愧疚，毕竟他们抢占了安全的地角。对此女孩们无动于衷，面无表情地从秦淮女身边走过。谢谢啊。晚上玉墨再次找到约翰，希望他能想办法修好汽车带他们离开南京。 Even though you were a drunken bastard last night, what you did today makes you a hero. 听到这，约翰满口答应。隔天他便来到院子里检查车辆受损情况。就在这时，一个男人鬼鬼祟祟地溜进了教堂，约翰见状连忙跟了上去，这才知道原来男人是女学生娟子的父亲。为了女儿，父亲甘愿留在南京做汉奸。最终在娟子父亲的帮助下，约翰如愿以偿弄到了修车工具和出城通行证。 I'm handing my daughter over to you. I will take care of her. 一定爱上 my daughter. I'm a bad man. A traitor. 与此同时，地窖里的普生因为失血过多已经没了气息。秦淮女豆蔻见普生和自己的弟弟很像，便想弹一曲《秦淮景》给他送行，可苦于琴弦断裂无法演奏，无奈他只好瞒着众人和香兰一起溜回翠喜楼拿琵琶弦。豆蔻如愿以偿地拿到了琴弦，而香兰也找回了心上人送给自己的耳坠。可就在他们返回的途中，却遇到了日本兵，最终香兰不幸中枪倒地。临死前他拼命抱住日本兵的腿替豆蔻争取时间，却被无情的踢开，而急不择路的豆蔻也选择了逃。可就算这样，他还是被日本兵抓了回来，饱受凌辱。等约翰赶到翠喜楼的时候，豆蔻已经被日本兵折磨致死，只留下了几根染血的琴弦。事后约翰撒谎说两人是被榴弹打死，没有受什么苦。听到这，姐妹们总算是稍有欣慰。几天后，日军大佐长谷再次来到教堂，看似是检验一下女孩们唱歌的水平，实际上是清点女孩们的数量，准备把她们献给长官。对此约翰极力阻拦，可手无寸铁的他根本就没有话语权。1, 2, 3, 4, 5, 6, 7, 8, 9, 10, 11, 12, 13, 4! Must go! 得知真相的女学生们表面上没有什么异样，然而到了晚上，她们却偷偷爬到楼顶，宁愿死也不愿意供那群恶魔玩乐。玉墨听到动静后，连忙带着姐妹们前去劝阻，并决定替她们去给日本人唱歌。我替你去，你让你学生先下班，明儿我替你去，明儿我替你们去。对，有我们的，发送日本，要走也会姐姐们等着，姐姐替你们去，我们会替你们去。然而冲动过后，冷静下来的秦淮女们却有些后悔。毕竟他们都知道所谓的唱歌意味着什么。关键时刻，玉墨再次挺身而出。大家晓得自古以来都说我们什么？藏女不知枉过痕，歌将游苍后庭后。要我说啊，我们干脆就去做一件顶天立地的事，改一改这自古以来的谋逆。听到这，姐妹们顿时鸦雀无声，大家都被玉墨的胸怀所折服，纷纷表示同意。玉墨看着豆蔻留下的琵琶感慨万分，于是为了祭奠豆蔻，也为了让女学生们见识一下姐姐们的风采，玉墨拨动琴弦演奏了一曲《秦淮景》。紧接着便发生了开头的那一幕。然而当秦淮女们准备就绪后，才发现女学生有13个人，而他们只有12个。最终深受神父影响的孤儿乔治挺身而出，决定男扮女装替女学生补上空缺。为了以假乱真，约翰用秦淮女剪掉的头发给乔治做了顶假发。隔天当大佐长谷上教堂接人的时候，乔治低头混在其中，和眼含热泪的秦淮女们坐上了军车。等日本兵走远后，约翰连忙将13名女学生送上车，并凭借娟子父亲用命换来的通行证，有惊无险地把女学生们送出了城。一直到现在，我都不晓得那是秦淮和女人最后的结局，连他们一个个名字都不晓得。我也没得看见日本兵怎么把他们带走，所以我老是幻想，幻想我再一次站在道场虎前头，看着他们走进来，